佛哪有来去？佛的化身没来去，化身在哪里？无处不在，无时不在。什么样子？我们六根都缘不到。他是无量光，那《华严经》上称他说大光明藏，净土称他说长吉光土，就长吉光，长永恒不断。光遍照法界，一切诸佛十法界一真庄严都在光中啊，光照得清清楚楚，没有得意心的人见不到，正得意心的人见到了，所以叫明心见性。那我们没有见到的人，我们的心是迷啊，是迷心，所见到的是阿赖耶的相分，而且见的范围很有限啊，局限在一个角落上一点点啊，什么时候我们回归自信啊，见到大光明藏了，如长吉光净土，就是其如大光明藏，这才叫究竟圆满啊，证得圆满的法身啊，法身菩萨也证得了不圆满，要到妙觉果位才真的究竟圆满，就这么回事情。所以阿弥陀佛无来无去，哎，你见到佛来啊，那我们自己呢，自己生死本空，本来没有生死，现在有没有生？没有生死，我们自己误会以为有生死，完全是我们看错了啊，没有生死，哎，要往生极乐世界啊，好像做梦一样啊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清清楚楚，寥寥分明，觉了就没有了，咱们没觉啊，我们什么时候觉？到极乐世界就觉了啊，在此地真修真正明了，常常放下啊，常常放下去，常常不要把这些东西放在心上，就叫放下，就真放下了啊，心里头常有的阿弥陀佛极乐世界，除阿弥陀佛极乐世界通通放下，不放在心上，清净心自然现前，平等心自然现前，清净心现前，决定往生。这经上讲，决定往生，生方便有余土。平等心现前，决定往生，品位比清净心高，啊，大彻大悟明心见性。
尚被往生的法身菩萨。我们一般称说十地菩萨，真的往生51个阶级同有啊！啊，但是极乐世界无比殊胜，殊胜在哪里呢？待遇平等啊，确确实实有四土三辈九品，可是往生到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本愿威神的加持，借作阿惟越智菩萨。阿惟越智什么位地位？法身菩萨，是十报土的菩萨。我们自己没有证到报土，我们还是凡圣同居净土，但是受用智慧、神通、道理，这就受用了。这些受用啊，是神通变化，都跟法身菩萨平等。这是难行之法，甚至于无逆是我临终生念往生也有这么高的品位啊。什么原因？佛在经上讲得很清楚，这些往生的人这一生糊涂，过去生中修得好啊，刚刚到坚信还没坚信，他这个缘没掌握住，那又掉下来了，是这么回事。这一生当中又遇到了，虽然在临终时间很短啊，甚至只几个小时之内，他的善根忽然翻上来了，那起作用呢，他就往真往生了，一念生念真往生了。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，都有可能的，不多见的啊，但是不能说不可能，有可能，不多见啊，说不定呢，我们自己到时候就有可能，但是我们未来要安全起见。现在就用功啊，怎么用法？放下，孔老夫子教人，儒家教人放下啊，大学头一个各无就是放下，各是各处啊，越是欲望，佛经上讲无欲，财色名食睡，把这个放下啊！七情无欲，七情，喜怒哀乐爱无欲啊？为什么？这是假的，这是轮回因。七情五欲放不下，六道轮回出不去。那七情五欲能放下，功夫得力就超越六道了。我们的功夫就是念佛，念佛什么功夫？念佛不间断就是功夫，一句接着一句，不夹杂，不间断。念念相续。
件重要。学此生彼，皆如幻梦啊，故云如梦云。金刚经上教给我们，教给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时时刻刻提醒自己，佛给我们说出宇宙人生的真相。那真相是什么？如梦幻泡影，叫一切有为法。有为就是有生有灭的啊，哪一法不是生灭法？我们在六道里头，人道六根所接触的全是有为法啊，六根也是生灭法，六尘也是生灭法，六识还是生灭法。这个三六十八叫十八界，通通是生灭法，前念灭后念生啊，一个接着一个啊。那佛说了，这些生灭法都是梦幻泡影啊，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，不能执着，要放下啊。他有没有呢？不能说他没有，也不能说他有。你说他没有错了，你说他有也错了。为什么？说他没有他现象，说相有相刹那生灭，一秒钟2240兆次的生命，我们无法想象，在我们面前没有丝毫概念的，这速度太快了啊！这是事实真相，这个真相被现代量子力学家证明了啊，这最近20年来的事情才发现，跟佛经上讲的一样，金刚经四句话证明了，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啊，诸佛如来是如是观。我们学佛学菩萨也要做如是观就对了，别受骗，不上当啊。下面说，与中辈者了达世间，皆如梦幻泡影，故于临终啊，无所留念，视同梦中也。啊，我们刚才讲过这个意思。啊，上辈、中辈、中辈就已经警觉到了。我们学这个中辈。啊，了是明了，达是通达，了达世间法的真相。真相是什么？梦幻，是泡影，不是真的。不但临终没有留恋，
现前就不留念。就若无其事，视同梦中啊，现在就要这样看法啊。至于下辈，其人临终方复似梦，得见彼佛，也得往生。这个念祖有个挂虎，但一心三辈中的下辈，并不等于正宗三辈中的下辈，这个概念要知道。上中二辈也如是，该一心三辈别具一个不同常规。这什么人？过去是有大善根，他根本就可以往生极乐世界，在临终大概外头什么缘啊，一下迷惑了，他这一念错了，哎，又到人间来了。他有这种善根的弟子在啊，啊，所以慈老判的这个一心三辈，跟通常讲的三辈不一样啊，这个都是过去生中证得了，已经得到了，就是临终一念错了。最后的这一念是什么？是烦恼习气啊，他们去的成。这一生当中遇到，这才讲得通啊！啊，于情于理啊，让我们不怀疑啊，我们知道有这个情形，了解这些状况，自己努力发奋，决心求生净土。能不能去？个个都能去，个个都有把握。关键在哪里？关键在放下。你现前能放得下，你往生净土的机会就具足了。啊，现前放不下，那还是个问题。这不能不知道。什么是放下？现在就放下，现在就没事了。啊，决定不为自己，为正法求助，可以出世界。中国传统文化是正法，它确确实实能带给一个人一生幸福美满，所以它是正法啊，它不给你带来烦恼。不给你膨胀欲望，带给你一生幸福快乐，念佛达于一心，这一句话说起来容易，做起来也不那么容易。问题在哪里呢？在放不下。
越是放不下，越要多想放下，多说放下，说多了真的放下了。那别人放下不放下别管他，自己首先放下了。好啊，读书千遍其义自见的啊，这放下千遍的，不知不觉自己真放下了啊。对于这个世间法的时候，留念的心大幅度的减少了啊，这边减少，那一边就增加，那一边是往生极乐世界，这个念头就增上啊。好啊，那一心得不到，乃至能发一念净心，这个比一心容易啊。净心不加杂妄想的心叫净心，啊，连往生极乐世界的品位也不计较啊，不必一定要想着我要上上品往生，我要超过于别人，这都叫妄想啊。一定要晓得世界是平等的，大家都平等，都是一样的，没有哪一个超过哪一个，没有哪一个不如哪一个，那些超越不如的概念都是妄念，都不是真的是自信。何其自信能成万法，所有一切差别都不是自信里头的，都是阿赖耶边的事啊。妄心，阿赖是妄心，不是真心。我们学用真心，不用妄心啊。一切妄想分别执着全是阿赖耶边的事情，真如自性里头没有，真如就是一念真诚，也是一念，所以一念净心就保证你往生。获得一念净心，从净心到净心，发一念心，念欲必佛皆得往生。这句话是总结前面一心三倍慈州大师判的。那你说慈州有没有开悟？不开悟他看不出来，为什么那么多人看这个经都没有看出来，被他看出来了，他说出来了。不容易啊，经里头有密藏啊，要等大彻大悟的人把它揭穿，我们才知道。没有这些人，我们看十遍看一千遍都没看出来。啊，读个三千遍也许会看出来。这些变数多重要，变数多的时候我们在这里下的功夫深，浅了
没达到，还想不出这句话的好处在哪里。啊，自己差不多的时候，人家一提醒就明白了，往生重要啊。遇到经中法门不能往生，叫冤枉。啊，为什么？看底下就明白了，其最下者，则与无逆受我。临终发愿，至心念佛，十声相续，乃至仅得一生，以按其礼业行故，也得往生。这些都要牢牢记住。为什么？你从这个地方建立坚固的信心，这一生决定得生，不需要下一次再来。啊，你看看，这临终一心的人，生平不是心善，造恶，造的什么恶？无逆受恶，无逆杀母亲，杀父亲，杀阿罗汉，触佛身血，破惑惑身，这五种大逆，果报在无间地狱。啊，下面讲十恶，十恶是地狱，无逆是无间地狱。啊，十恶是什么？杀生、偷盗、邪淫。这身杀盗淫，妄语欺骗人，两舌挑拨是非，绮语花言巧语，目的是骗人，是叫人上当。啊，还有一个恶口，说话很难听。啊，口的四意，意、贪、嗔、痴，这叫十恶啊。无逆十恶，在古时候社会上很少。为什么？从小家教就严格的教他。啊，决定不许哭。啊，这是属于戒律。啊，造食物的人都是造地狱业。无逆是极重的罪。啊，都是堕无间地狱。这样造作这样重罪的人，临命终时遇到善友，劝他念佛求生极乐世界，他这一听，他真心没怀疑，完全接受，真正发愿求生，十声佛号来不及，念了一声阿弥陀佛，这一生也能往生。啊，所以十声相续，不能十声相续，乃至仅得一生。以
暗其理业先故，就是这一句的道理。他是暗中跟理业先啊契合了。理业先是什么呢？这个时候只有一念心，就是这业心，时间很短，甚至几秒钟。这里头没有妄想，没有杂念，就是理业心。完全接受的心里头就是一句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之外，我们常说，没有起心动念，就是理业心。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是事业心。他在这个短的时间当中，这一念中当中啊，他没有妄念，没起心动念，就是没有妄想，没有执着，什么都没有。就这一句佛号，就凭这个得生，见我生，这是暗切离业心。明白这一句就相信了，可能有这个事情，有可能，不是没有，不是不可能，有可能。临终最后那一念，你是什么心？你是个一念不生的心，就是离业心。如果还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这叫事业心。能不能往生？也能往生。切离切事都能往生。品位高下也很难说，有的人这些很高，一下就抬上去了。有些人品位低一点。能不能往生？欧耶大师讲的，真信切愿，这就能往生。往生的条件是相信，不怀疑，相信有极乐世界，相信有阿弥陀佛，相信四十八愿度众生，没有怀疑。没有夹杂，这个生念没有中断，这临终生念。往生的人当中，符合这个条件的，我们相信不在少数。特别是在放不下的那些人，临命中最后要想到不往生极乐世界，就是三恶道轮回。能想到这一点，放弃轮回，求生净土，这一念他就成功了。说此行业现功德最为低了，功是功夫，德是他的受用，在这个关键的时刻，这一念与一心相应，一心一念哪有不往生的道理？这个法门叫一心法，不在时间长短，
佛念几十年，念得很不错，但最后一念没得一心，还有一桩事情没放下，去不了。这一桩事情就把你从极乐世界拉回来了，太可惜了。所以放下，我劝同学从现在放下，别放在心上。在这个世间过一天算一天，别想明天。一心念佛，念念求往生。那佛还没来见你，你要做个好样子，念佛的好样子给大家看，表法嘛，像海鲜老汉人表法，时候到了，阿弥陀佛一定来见你。决定不会错过啊，这个重要啊！啊，所以你看，切离业心，即超生死，二顿不退；即行持名法门，究竟方便，不可思议。这不是假的，我们再看底下一段，有上两类往生，一者三辈往生，借由发菩提心一向专念，此则本经之宗也。两种往生都是发菩提，二者呢一念尽心，就是特殊的一念往生，皆由一念，一念者是相也，本心之体也。他为什么能够往生？一个其本心之体，一个其本心之相，本心的相是实相，本心的体是真如自性，且一念之见性，具体是菩提心，念于彼佛正是专念，故知一心三倍，亦不外于本心之宗也。啊，本心的宗旨，发菩提心，一向专念，就这八个字。啊，这八个字，时时刻刻不能丢失掉啊！心里头要长存这八个字。啊，菩提心是什么？真心真念，就是菩提心。啊，所以有真心真念，一向专念，没有一个不成就的。有法古经云，若人临终之时不能作念，但知彼方有佛，作往生意。这个往生意就是念头想着，真心真愿求佛戒引，这就是做往生意，也得往生。
我们起心动念，这一点同学们知道，一切时一切处，我们起心动念，无论是善念是恶念，是世间念头是出世间念头，阿弥陀佛完全知道。不要以为佛不知道，那就错了。佛完全知道。啊，鬼神也知道。鬼神知道，没有佛知道那么详细，那么彻底。啊，所以起心动念重要啊。什么念头最好？阿弥陀佛这个念最好。为什么？十方诸佛都赞叹，十方诸佛都欢喜。你念这一声佛号，你就晓得功德多大。为什么不敢？为什么要有些杂念？这些不相干的，跟六道轮回相应的，错了，不能这么干了。啊，我们只要一回头，能摄心，专念阿弥陀佛，念一天，念三天，念一个星期，功德不可思议。啊，真求往生，佛真来接引。盈阔法师造作十恶破戒啊，三天能够把阿弥陀佛求来，凭什么？凭真诚心啊，三天不间断，日夜不间断，阿弥陀佛就来了。真往生，我们感谢云口法师表这个法，做这个榜样给我们看，让我们起了信心。虽然做错很多事情，感觉到还有救，佛真慈悲，佛没有舍弃我们。如来此德微妙难思，是故安乐界当知如来有甚方便，甚是殊胜，无比殊胜的方便，摄乎信心。啊，摄是摄受，乎是护持。真正有信心的人，佛摄受你，佛护持你。啊，为专一念佛因缘，随缘往生。这是《安乐集》里头说的，道州法师讲的。啊，并赞云：若闻阿弥陀佛，阿弥陀德号。欢喜赞扬，心归依，下至一念得大利，则为具足功德宝啊！摄满大千世界火，因应直过闻佛名，闻阿弥陀不复退，是故至心即受礼。这个后面是两首赞，啊，这个赞的意思很明显，若闻阿弥陀德号，阿弥陀佛的名号，听到这句名号，听了欢喜，听了赞叹，
仰慕心皈依了，这是真正皈依阿弥陀佛。啊，下至一念的大力，就是说到最下，最往再往下去，下降，降到什么？你只有一念，时间不长。啊，一念呢就能得大力。啊，什么大力呢？底下举个比喻说，这为具足功德宝，你得到功德宝，得多少啊？具足的，具足是圆满的，你想多少就是多少。啊，这样的功德宝对你就有大帮助。摄满大千世界火，这是灾难。啊，这是什么灾难？星球焚烧了，焚毁了。像我们现在的太阳，太阳是火球，能烧得尽吗？能。啊，将来一定会烧尽的，烧尽之后就大爆炸，太阳系就没有了。啊，甚至到最后银河系也爆炸了，也没有了。这是我们讲自然灾害里头最严重的。啊，大千世界不是一个星球啊，太阳是一个星球。大千世界火、哦、啊，这是一个星系的爆炸啊！夜应直顾文佛名，在这样大的灾难，你听这个阿弥陀佛名号，你会平安度过。啊，闻阿弥陀不复退，你不会退转，闻名号不会退转，是故至心即受力，因为这个缘故，啊，真以至诚心来礼拜阿弥陀佛，来礼拜西方极乐世界。啊，那么我们在今天这个世界，我们所遇到的啊，上了年岁的人要多反省。我们想想，今年是2016年，想想过去06年，再想想过去96年、86年、76年、66年，越往前面去，这社会越好；越往后面来的时候，一个十年间，一个不如一个。我们现在不需要看十年，一年一年就很明显，明显。一年不如一年怎么办呢？这个警觉心要有啊，有这个警觉心去帮助我们升起出离心。我一定要超越六道轮回，我不在这里搞轮回了，这轮回太苦了。极乐世界是宇宙之间福报最大的地方，如果不是大福的人，他去不了啊。
信信要，信是相信，要是喜欢，喜欢往生到极乐世界。这样的念佛人就是世出世间第一等大福报的人，没有大福报他不想念，他念不下去啊！大福报的人，万缘放下，一心专念，像海贤老和尚啊，20岁出家，师父就教他念佛，他相信，他不怀疑，他112岁往生，20岁开始念，念了92年，自在往生啊！阿弥陀佛来接引他，晚上往生，没人知道啊！寺庙里面人都睡觉了。他走了啊！到第二天早晨一起来，大家都看老和尚已经往生了。那想想昨天晚上，昨天晚上他念佛念得特别起劲，平常老和尚念佛不敲银磬的，昨天晚上老和尚念佛敲银磬啊，而且时间很长久，人家已经睡觉了，他还在念。这是我们的榜样啊！海贤老和尚不认识字，没有念过书，一生没有念过一部经。他老人家就一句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念了一辈子啊！念到什么样的功夫，跟诸位说，理一心不乱，静中理一心不乱，相等于禅宗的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换一句话说，他跟慧能一样，慧能也是没有念过书，也是不认识字。禅宗里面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他成佛了。啊，今天净土宗出了一个，也是不认识字，没念过书，正的理也心不乱的，跟慧能大师一样啊！这个境界里头，他智慧开了，事出世间法没有一样他不知道啊！你去问他，他都能告诉你。啊，只是老和尚当年他老师嘱咐他还有一句话啊，劝他念这一句佛号，一直念下去，这叫一向专念啊。又教他明白了不能乱说，不能说，他老人家记住了。虽然大彻大悟，也没有人知道，他不说。
我们有了榜样，有了模范啊，向海贤老和尚看齐，万缘放下，从早到晚，日夜不间断，就一句佛号。除这一句佛号之外，什么都不要想，什么都不要执着。好啊，啊，决定成就，如此三思，名为敬业。上面说三桩事，孝养父母，受持三规，发菩提心，这三桩事情都叫敬业。佛告为提喜，这观经上的话，如今知佛，此三种业乃是过去未来现在三世诸佛敬业正因。这一句话重要啊，三世是过去现在未来，过去佛现在成佛的以及将来要成佛的，成佛的正因就是这三条，这三条重要啊，这三条是我们的根本戒。根本戒里头的第一条要记住，孝养父母。如果对父母不孝，对老师不尊敬，你就完了，你全没有了。啊，你修的是善业，你修的三规诸众戒，啊，你学习的经典大乘，都不能成就。为什么？跟树一样没根，怎么能发枝叶？怎么能开花结果？你说这个多重要啊！又说观经上说的，复有三种众生当得往生啊，还有三种众生，一者慈心不杀，居住戒心持戒的人，有慈悲心的人，不杀害众生的人，啊，能够持戒。二点呢，读诵大乘方等经典。那我们讲的，他有定课，他有散课。定过就是每天一定要读的。那通常修行的，念弥陀经的最多，有念金刚经的，有念地藏经的，有念药师经的，啊，有念法华经的，也有人念无量寿经的。啊，等一些大小乘经典，你所喜欢的都能列入定课，每天
读一遍，读三遍，读七遍，读十遍，看个人自己的时间方便。每一天不缺。读诵这些经典的人，他们要是以这个功德回向求生净土也行。饶以有情，所作善根，现世于之，令得安乐。饶是丰饶，就是很多很丰富。以是利益，给这些一切有情众生，是菩萨利他心。菩萨的自利是清净，我们经体上清净平等觉是自利，看破放下，自在随缘，是利他，是利他心。念佛是自他两利，既是自利也是利他。如普贤行愿品里面说，行愿品里头这首偈，菩萨若能随顺众生，再为随顺供养祝福，若于众生尊重尘世，再为尊重尘世如来。这个四句很重要，要记住，要认真去学习，要知道随顺众生。随顺众生就是供养祝福。为什么？一切众生本来是福，所以随顺供养祝福了。若能于众生尊重尘世，尊重没有轻慢之心，没有分别心。尘世是共事，要尊重尘世。今天这个社会最大的事情，今天来说，拯救地球，化解灾难，我们能做什么？能持戒，能读经，能念佛，就能做到。念佛的人越多，这个地区灾难就越少。纵有灾难，不会很严重。所以我们自己要念佛，做出念佛的榜样，希望大家都念佛，重要。不能不知道。